妮卡，你先转动转盘吧。不，我不想要仙人掌，但是我不会拒绝奶油的。不能这样，仙人掌就是仙人掌。你真倒霉，但别担心，我会很幸运的，你会为我感到开心的。我来看看，看我说的吧，没有什么比口香糖更美味的了，特别是有一大堆。我想尽快把它们拿出来，用它们装饰蛋糕。我觉得这会美丽又美味。Awesome! 这是我目前见过的最鲜艳的蛋糕。这还不是全部呢，剩下的口香糖可以做漂亮的爱心。真漂亮，莫妮卡怎么样？我觉得它很好看，该尝尝了。哦，是的，它非常美味。我想吃掉整个蛋糕。那我可以尝尝爱心吗？不，我要自己吃掉它。你想看看你人生中最大的泡泡吗？你不想和我分享，我也不想看你的泡泡。接着吧。什么？你怎么敢的？现在我的整张脸都黏糊糊的。别笑了，最好吃你的仙人掌蛋糕。我该怎么吃呢？仙人掌是有刺的。没错，如果把刺弄掉，仙人掌就不可怕了。但指甲刀显然不行，这些又太大了。我认为钳子是完美的。好无聊啊！好了，现在只要把仙人掌磨碎在我的蛋糕上。啊，我在呢！看看我的办法，看起来很漂亮。别说话了，该吃了。OK。希望它的味道和看着一样愉快。哦不，我好像在吃草，好恶心！用餐愉快。我想先转转盘。开什么玩笑？我讨厌它。我为什么这么倒霉？因为我很幸运，我得到了奶油。我要把它倒在蛋糕上，让它更美味。一定要好好的摇晃。好了，现在就可以吃了。圣诞老人，你在这儿干什么？新年还早着呢。真有趣，你就是嫉妒我。我有一整块淋着甜奶油的蛋糕。真好吃。我当然也不会拒绝它。你也有蛋糕啊，1倍的蛋糕。哦，他们太讨厌了。哎呦，太硬了。看吧，我失去了牙齿。既然这样，我再也不会碰它们了。你只是不会吃它们。你不用吃贝壳，要吃里面的东西。看，这就是美食。现在来装饰你的蛋糕吧。好臭啊！我必须吃吗？当然。我的手怎么能抬起来的？我怎么能破坏美味的蛋糕呢？我看着它就要吐了。但现在我真的要吐了。哇塞！珍珠！苏西，起来！是我发现了它，所以它是我的。还给我，这是我的1倍，珍珠也是我的。哦不！它现在在哪儿？我必须先找到它。
哦，为什么是你？我会找到的，它是我的。这是什么？什么也没有，是空的。显然我们白把自己弄脏了。这次轮到我先转动转盘了。不是的，是我，不要撒谎。哦，是的，我梦寐以求的棉花糖棒。有了它们，蛋糕会有新的味道，还可以用它们做很酷的辫子。没什么酷的，看看等待我的是什么吧。今天我真的很倒霉，这次我得到了一大堆方便面。是的，用它来装饰蛋糕吧。你还在等什么呢？开始吧。OK。好吧，我无能为力。好了，我从来没吃过如此奇怪的搭配。Oh no！ 是的，很烦人。好讨厌的嘎吱声，要赶快堵住耳朵。我有办法了，把开水倒在我的蛋糕上，面条就会变软，变得让人开心。真棒！现在我有了不错的午饭。我喜欢。莫妮卡被方便面噎得喘不过来气，而我要用棉花糖装饰蛋糕。Awesome！ 我做的真漂亮。Could you please？ 莫妮卡，别做梦了。你说了要吃午饭，那就吃吧。我想苏西不会生气的。我要借走一个辫子。不要贪心。嘿，快放手！哎，你做了什么？我差点撞伤自己，但这是一次美味的撞击。石头剪刀布吧，谁先来呢？太好了，我赢了。辣椒，哇，莫妮卡，你的坏运气传染给我了。希望这次我会很幸运。终于啊！我很高兴能吃蛋糕，不用皱眉头了。希望我能尽快用这些美味的果酱眼睛来装饰它。是的，要把它们都倒在蛋糕上。真漂亮！终于有美味的东西在等着我了。不，苏西，我不会给你吃的。我要自己吃。哦，太美味了。莫妮卡，你觉得我一只眼睛也得不到吗？好吧，真贪婪。我等了好久啊。最后，我想吃掉整个蛋糕。你吃的真快呀！最后一个果酱眼睛，我要用特别的方式吃。哎呀，差点就成功了，但我得到了。哦，它们真的很好吃。小偷，该吃你的辣椒了。不要，我看着他们都害怕。希望我不会被烧死。我会帮你的。这是把刀，快切开这个火热的怪物吧。好吧，来吧。啊！我咬了一口，就感觉火在我的身体里蔓延了。这还不够呢，要吃完蛋糕。我都不知道你这么残忍。哦不，火太大了，该拯救苏西了。哎呀，这样好多了，谢谢你，莫妮卡。我天哪，我们在哪儿？哦不，现在我们被关在这里了。但是，别尖叫了，好像有一些非常有趣的东西。玛丽，你在做什么？我在试着打开这些盒子。
我想知道里面有什么。看，那里还有别的东西，可能这个盒子里有钥匙。不，我不要先来。1、2、3、4、5，钥匙，我去拿。该死，显然我必须得到钥匙。哎呦，有湿的东西，可能就是普通的水。你可以的，好吧。这不是钥匙，是一条鱼，看多漂亮啊！最好让它尽快回到水中。那么，这好像是钥匙，是的，就是它。玛丽，你站着干嘛？走吧。红色的钥匙意味着红色的保险箱，明白吗？让我看看，什么？炸药！炸药！好恐怖！我们该怎么办？得想一想。有办法了，希望我带了剪刀。不是它。哦，就是它。玛丽，你会剪电线吗？最好你来做。好吧，我来试试。希望不要爆炸。我觉得黄线会是正确的决定。哎呀，成功了！这气味啊，什么都没有成功。但现在我的鸡毛掸子非常有用。哇，你想出来的吗？给我用一下。不行。你知道吗？你有更重要的事情，去拿下一把钥匙吧。我很勇敢，我可以的。我想知道这是什么。哦，这就是一个小型软糖，而且相当好吃。但我需要快点得到钥匙。在这里。哎呦，我一点也不想放弃它。看你打开保险箱吧，很棒，但你要自己打开。就是它。哦，谢谢。哎呦，这东西非常小。哇！现在我的整张脸都是亮片，很酷，可以化很酷的妆。现在不是化妆的时间，去寻找下一个钥匙。开始吧。到底是什么东西在动？也许是恐龙。No。或许是鳄鱼。不，它们太大了。让我看看到底是什么东西。我天哪！我从未见过真的变色龙。它真可爱。送它去休息吧。我只需要得到钥匙。就是它。该打开绿色的保险箱了。是的，是时候了。我想知道它是什么。赚钱的枪，如何使用它呢？哇，有这么多钱，而且都是我的。我觉得自己是世界上最富有的女孩。太棒了！玛丽，把我的钱还给我。而你去找下一个钥匙吧。如果我稍稍偷看一下呢？我都看到了。好吧，必须诚实的拿到钥匙。里面的东西触感很好。这好像是太空沙。没错，这就是钥匙。太好了，是时候打开蓝色的保险箱了。绳子，可能需要拉一下它。哇，这根绳子带来了一堆泡大珠，再拉一些会更酷的。太棒了！我像是一个泡大珠女王。我非常高兴。哇，好像出现了新的钥匙，是时候让我得到它了。我想知道这是什么。啊，是虫子。
要尽快得到钥匙，永远不要再碰这破东西了。好可怕！我现在要吐了，玛丽救命！哎呦，它自己结束了，现在该打开保险箱了。这里面有什么呢？哎呦，粉色的泡沫！我觉得这很棒。是的，因为我可以这样做，非常有趣。玛丽，轮到你了。在虫子之后，我很害怕把手放在里面。唉，那里又是恶心的东西。但你仍然必须得到钥匙。来吧。OK。好吧。这是什么？这是眼睛。是的，这是眼睛，软糖的，而且非常好吃。嘿，你干嘛？这只是糖果。继续找钥匙吧。它在这里。太好了。好了，是时候打开蓝色的保险箱了。米娅，我想给你点击这个按钮的机会。我来做。哦。哎呦，好黏的东西啊！幸好是我点击了按钮，否则我就得站在这恶心的蓝色东西的下面了。好了，我去拿下一把钥匙。这是什么 ？What？ 哎，头发，真讨厌！为什么朝我扔过来？我不是故意的。这愚蠢的钥匙到底在哪里？哦，它在这儿。该打开所有的保险箱中最黑暗的了。嘿，你需要打开它，快点 OK。哇，原来在最黑暗的保险箱里有最美味的食物。吃点饼干吧，谢谢。真美味。What？ 哦，天哪，难以置信的美味！至少可以再给我一块饼干吗？抱歉，也许下一个保险箱里也会有好东西。想要知道这些，需要得到钥匙。哎，这是什么黏糊糊的东西？看来像生鸡蛋。这就是钥匙，让我看看黄色的保险箱里有什么。米娅，你想打开它吗？想要？那我考虑一下。好吧，我同意。开玩笑的。走开，由我来打开它，因为我相信有一些很酷的东西。哎呦，这是羽毛，真搞笑。玛丽，你看起来像一只鸡。我已经很久没见过更搞笑的事情了。别笑了，最好去拿到最后一把钥匙。好的，好的，羽毛怪。好了，最后一个考验。这是什么？啊，这是蛆。要尽快得到钥匙。我吓得差点晕倒。希望这个保险箱里有很酷的东西。真可怜。让我看看。太好了，这是通往自由的钥匙。我们通过了挑战，是时候走了。我们做到了，太棒了！真棒！